与会同行官宣主播阵容，1月9号晚上7点正式开播。好消息终于来了啊，这几天与会同行其实每天都在发内容啊，与会同行的账号里发了很多跟与会相关的内容啊，有他们在开会准备新的项目啊，有他们有与会之前的语录，有与会录的视频啊，我每个视频呢都点赞啊，然后收藏啊，然后点推荐，我希望大家呢看到与会同行的视频啊，也能一样这样来操作。确实这几天也并没有完全消停，有各种各样不和谐的声音，但是我希望大家不要给那些故意在搞事情的那些人流量，不要搭理他们，你不理他们，他们就没有流量，这个事情就翻不起任何风浪。我觉得这个不管是从与会同行，从俞敏洪，从董宇辉，他们做的都很好，不参与，不涉及，不回复啊，让那些人爱怎么折腾怎么折腾去啊，什么什么举报视频啊，什么这那的，不用搭理啊，不是什么事儿。包括那微博上有一个什么什么专家啊，集有900多万粉丝出来啊，大放厥词啊，说与辉是一个怎么怎么卖货的什么的啊。我跑去一看，那个哥们儿啊，平时发一条，连3个评论5个点赞都没有，他那900多万粉丝，你想想是怎么来的啊？他发这些东西是为了干啥啊？你给他到处宣传，你到处说这个事儿，他不就是要这个吗？啊，你理他干什么？别搭理这种人啊！与辉同行现在官宣了阵容啊，与辉一起来到与辉同行的有7位主播，各自都有特点，就不一一介绍了。但是只要是来到与辉同行，我们大家都支持就好了。当然，这个官宣海报里面还有俞敏洪俞老师。之前东方甄选的海报就惹出过不少的事情啊，今天把与辉拿出来了，明天那位变成 C 位了。没关系啊，现在与辉同行重新开始，大家期待起来吧，给与辉同行点点关注啊，给与辉同行的视频点点推荐。有些人喜欢直播啊，他觉得自己是大主播，你就让他播去，不要搭理他啊，我们一起来加油，期待1月9号。